拉妈妈和塞尔达之间，你选一个，你选谁？选塞尔达。打起来了！你选谁？你现在还有一次机会，选谁？对，一次机会。选你。那他要不打你，你选他还是选塞尔达？他要不打，咱选塞尔达。选谁？选谁？你选谁？俩都选。那不行，只能选一个。塞尔达和大妈妈同时掉起水里，你选谁？我选了我沉默。你选沉默。哎，死得好，爽。就是，我跟你说，这父子俩简直如出一辙，同样的无情，哼，男人整天就知道救公主。今天中午你自己做饭啊，你自己刷碗，我俩不管了。不管了是吧？孩子都给你生了，你居然玩游戏！还变心了啊？不吃了，这我就看着你跟塞尔达好。就是，你跟小黑过吧，给，你带小黑去海拉鲁大陆，好不好？告辞了，告辞了，小黑，再见了，再见。